看一下丁俊晖的追杆，左侧中带的准度球，没有问题，红球成功的打进。今天呢，给大家带来的是丁俊晖对阵布雷切尔的一场比赛。目前呢是来到了双方的首局，本场比赛呢是一局六胜制，1-28的大比分，布雷切尔呢暂时领先27分的这样一个优势。篮球成功的空心入袋，继续交位到了一个红球左侧的底袋，一个中高杆大角度的薄边，漂亮，红球成功的薄下，母球吃两库，顺势的校位到了一颗篮球右侧的中袋，布雷切尔呢也是被丁俊晖不断的击败，基本上呢打10局呢就会有9局是丁俊晖胜出，打9场。看一下丁俊晖对架杆的使用，看一下，我的天哪，虽然撞击到了裤脚，但是还是轻松的打进，继续校位到了一颗粉球右侧的底袋，一个中低杆大薄边，没问题，场面7个红球，还剩最后的83分，丁俊晖目前是拿到了19分，则布雷切尔呢是拿到了28分。高杆漂亮，红球成功的薄下，吃一库，继续校位到了一颗篮球左侧的底袋，中地杆再次出手，一定要准，够用，准度现在是非常非常的够用，继续校位到一颗红球右侧底袋，目前的丁俊晖是拿到了25分，布雷切尔拿到28。中高杆，漂亮！丁俊晖呢，不愧是我国斯诺克的一哥，能否抓住这杆的机会，完成关键的单杆的制胜？红球成功的打进，继续校位到一颗粉球右侧的底袋，没问题。啊，看来丁俊晖今天的状态还是非常的可以。布雷切尔的最高名次呢是拿到过世界的第二位，则丁俊晖的最高名次呢是拿到过世界的第一位。继续校位到一颗红球左侧底袋，一个中低杆，漂亮，吃一库，场面唯一的痛点呢就是这两颗红球，中上台的距离够用，反角度，目前呢虽然是没能完成超分，但是场上的球形呢还是非常难，一颗红球35分，打击黑球呢并不能去完成超分，关键的红球超分球，哎呀有难点，彩球呢是一字排开，全场掌声瞬间的响起，坐上了斯诺克，并且成功的解道，差点解禁了，哇，这布雷切尔暴力的解这杆，丁俊晖何尝不表演，应该翻袋让大家伙看看，
还在做斯诺克。我的天哪！漂亮，成功的解到，给到了丁俊晖。有大薄边，右侧底带的大薄边能否？哇哈，看来是一边打斯诺克一边解，来到了这样的名场面。轻抱一下母球，顺势的向顶带走去。一个中低杆，中低杆，看一下丁俊晖这杆，哇哈，准度高，目前的丁俊晖是拿到61分，布雷切尔能拿到了28分，成功打到高杆，红球左侧中带的衔接，漂亮！那恭喜丁俊晖是完成了超分，基本上呢是锁定了本局比赛的这个胜局。Five， 漂亮！哎呀！小编刚要喊漂亮，就没能打进看母球，差一点点晕带。错斯诺克，哇哈，名场面！布雷切尔现在呢，也是一直在打这种防守。轻薄了一下，露出了左侧底带的一杆中长台的进攻，看一下丁俊晖这杆，看母球，